男人万万没想到自己只是出差几天，回来就听到了关于妻子与合作伙伴的流言蜚语。面对丈夫的质问与妓女的作证，伊莎贝拉深知狡辩已经没有了任何意义。I'm sorry. I meant you no harm. My own house, Richard. I pursued your wife, sir. I seduced her. I forgive you for all the wrong you've done me, and ask you to forgive me for all the wrong I've done to you. You will leave my house now. Then I'll go with him. 看着两人紧握的双手，雷娜就已经明白她的这段婚姻已经彻底破碎。为了守住自己最后的一点尊严，也为了不让自己在这段破碎的关系里更加难堪，她只能强压下心中的怒火，放走了两人。在离开的途中，伊莎贝拉嘴角噙着未散的笑意，眼底却不受控制地淌下了热泪。此刻她庆幸自己终于挣脱了那段窒息的婚姻，可以和心上人奔向自由，同时也对未知的前路充满了忐忑。离开亚眠后，史蒂芬带着伊莎贝拉定居在了法国普罗旺斯。虽然现在的生活条件跟原来天差地别，但伊莎贝拉却毫不在意。两人也总能在粗茶淡饭的琐碎里品出一丝甜蜜，也能在简陋小屋的微光中寻得一些安稳。这份相守早已让物质的匮乏变得无足轻重。这天，让娜带着伊莎贝拉留在亚眠的所有东西，专程赶到了普罗旺斯。身为姐姐，她成熟理性，不仅同情妹妹不幸的婚姻，更理解她对自由的渴望。所以见到两人后，她既没有指责他们荒唐的行为，也没有提及亚眠的是非纠葛，只是将装满过往的行囊亲手递到了史蒂芬的手中。那是对他无声的认可，也是家人能给予最温柔的守护。然而就在伊莎贝拉收拾衣服时，发现了利塞特藏在行李箱中的一封信件。在信中，他字字真切诉说着对伊莎贝拉的思念，期盼着她能早点回家。读到这里时，伊莎贝拉不受控制地红了眼眶。可史蒂芬沉默了许久，只是淡淡地说了句：“别想太多，那只不过是写信的客套话。” Stephen doesn't understand family. Doesn't believe in children. Bringing children into a world without the promise of keeping them safe, of being a constant. 伊莎贝拉看着史蒂芬的侧脸，瞬间涌上了深深的无力感。她清楚，自幼失去双亲的史蒂芬从未被家人的牵挂包裹过，也从未体会过亲情的温暖，更无法理解孩子是生命的延续与希望。她或许并非没有责任心，只是她根本不懂该如何去承接一个家庭的重量。伊莎贝拉忽然间对两人的未来越来越迷茫，直到几个月后的一天，伊莎贝拉没有留下只言片语，就从史蒂芬的世界里消失得无影无踪。这一刻，史蒂芬曾经满心期待的幸福也轰然崩塌。童年被抛弃的恐慌与无助瞬间卷土重来，并且比以往任何一次都更让他心痛。心中最后一丝温情与希冀被彻底浇灭后，他揣着满心的荒芜与绝望，沉默地踏上了战场，仿佛只有硝烟与炮火才能埋葬那段让他万念俱灰的过往。可时间的流逝并未抚平他内心的伤痛，每到深夜无眠时，史蒂芬还是会借着微弱的灯光画出伊莎贝拉的肖像，一笔一画皆是他不敢宣之于口的思念。也正是这份藏在心底的柔软，让他在残酷的战争中成了守护他人的微光。当他得知自己的士兵被强行派去执行挖地道的高危任务时，史蒂芬会不顾纪律的约束，径直冲到长官面前与他争论，也会在士兵遇到袭击时不顾一切地将他救下来。在这人人自危的残酷战场上，史蒂芬用一次次义无反顾的行动赢得了众人毫无保留的信任。1年后，他跟随部队转战到了亚眠，再次踏上这片熟悉的土地，史蒂芬心里百感交集。昔日的欢乐与彻骨的痛苦在他的心底反复撕扯，这让史蒂芬一时分不清是怀念还是煎熬。这天，史蒂芬刚从酒馆出来，人群中一道熟悉的身影便猝然撞入了他的视线。看着眼前这个让他日思夜想的身影，史蒂芬多年来刻意压抑下去的思念在这一刻瞬间土崩瓦解。